呀，卖啊嘞啦，卖新的几家啦，你造成后边困扰了。那个膜是还好啦，现在是撕了膜之后哈，最困难的是这上面的残胶。哪知道有客人买了，我就想说啊，那就照客人的方式下去整理。哪知道整理好以后又发生这一个插曲，本来是要拍翻修，现在是拍偷贼，是不是、啊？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欢迎来到宏达来翻修，这是临时的。我刚才看到那种阵仗，我不拍不行，太恐怖了啦！走走走，带着大家去看一下卖车多么辛苦。你看这个阵仗。哎，我就跟你讲啊，那个吼、哦、膜好坏真的就差在这边啦、啊、一般正常的这样撕起来就好啊，膜太烂的吼、哦、就变成碎碎的，你像贴纸这样晒过太阳，有没有撕不起来，你知道？你看这，我们要用那个轮子这样慢慢弄，还用风枪，一次只有一点点啦、啊、不是撕整张的啦，撕不起来啦，你看都碎掉了，都是纸的。够威啊！卖啊嘞啦，卖新的比较垃圾，造型后边困掉了。侧面的没有晒过太阳，撕起来比较好撕一点点。可是如果晒过太阳呢，引擎盖你看叶子板这里这一段，都是比较会晒到太阳，比较会脆化掉。是谁？是谁？撕错了啦！好累哦，还暖啊！我从早撕到晚，脚都麻了，手都抽筋了。还撕这样？这谁买的？好久没打。加过来，要求你加。但今天买完车丢着，丢了就没事了。没有，我要蛮稳的自己的。那先讲你买什么几年的什么车？2016年的 C200，可是它跑很少，跑多少？82000而已。哎、欸，真的跑很少哎、欸。很少。再来，你去撕吧。这是什么牌的欧巴？这是什么牌的纸啊？看得出来吗？看不出来。看不出来，这应该是杂牌的纸。我们之前贴 10M 跟秃鹰的就不会这样哦，真的还是要有一点点品牌啊，预算不到 10M 最少贴一个秃鹰的啦哈，比较不会有那么风险那么大。都磨完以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整理大改造。我们本来是把手都已经拆掉了嘛，现在要拆门板是因为我们要拆照后镜，到时候照后镜它的一些缝才会做得到，还有外水切啦，升降机马达啊，这是它的控制模组在控制照后镜，还有控制它的那个电动椅的模组。哎，这一块也很容易坏掉、欸、这一个这一颗我也很常碰到这一颗坏掉。像现在它隔音会做比较好，是因为它这个现在变做塑胶整块啊，以前是塑胶纸，还有用海绵的啊，现在越来越厉害的用这种塑胶的。等一下把照后镜再拆掉，反正一步一步啦，已经拆到差不多了，还拆到哦、喔、你看胸部啦，现在漏第几天了？3天。第三天那个膜是还好啦，现在是撕了膜之后哈，最困难的是这上面的残胶，要用药水下去慢慢摇起来，然后还要刮起来，这个才是困难的地方。哦，那已经恐怖了。哎、欸，外面贴膜的店哦，他只负责贴，他不给你撕的，因为这真的太搞钢了。可是我觉得真的这个膜真的不行。对啊，而且它可能放在外面，如果有晒太阳，可能就是膜都脆化掉了。太差的膜就这样。可是有的时候我们撕到那好撕的，其实一撕就起来了。对，那个就不难撕。对，有的不难撕的、啊。那个不难撕的。对啊，而且也没有残胶。那、啊、像它这种就是比较差的膜，你撕起来上面都是残胶。还有，你看这边有要板烤，还好它没有重门，因为门是铝合金的。如果重门的话，整片门就要换掉。它只有重那个我们俗称的叶子板，这个到时候板筋摆一摆就起来了，小凹痕，那可能过弯的时候去磨到这里，这还好。哎、欸，那我从今天开始减肥，不一定半个月后，你看里面最后我是变瘦的。可以哦，哎、欸，有机会哦，好好并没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新媒特报员。我们可以看到我身后有一台我们上次撕磨过的 C200， 现在它这个颜色啊是它最原始的颜色，银色的。对，那你可以看到它车子上那个白白一点一点的、啊，就是师傅打磨完然后补土过的样子。那等这个土干掉了，会再打磨一次，然后又再补土。其实它这个步骤就是层层堆叠的。对，然后我们会放一个小小的说辞录影给大家参考一下。那品豪，你猜啊，蟹老板会把它变成什么颜色？我觉得如果它的话，有可能变成红色。红色哎、欸，怎么卖啊？我们要怎么卖 ？Camera 的蓝色。那我们再拭目以待啦，大家可以猜猜看，蟹老板会把它变成什么颜色？新媒特报员下线喽，拜拜。
终于把车子准备好了，搞了有一个月吗？有、哦、超过、哦，超过，就莫名其妙又搞了一个月。对、啊，中间又有一点插曲。什么样的插曲？我这很严重了，这个插曲真的，为什么我都会碰到这个问题呢？我们一刚开始不是就是先撕贴膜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我想说啊，贴膜撕一撕再下去烤漆嘛。我想要本来银色的，啊，撕膜撕一撕就有一些刮伤啊，还有一些颜色不是很漂亮啊。我想说，好，那算了，我们就撕膜撕一撕，以后我们就直接把全车烤漆烤成白色的。白色？你确定只是白色吗？漂亮就漂亮多了啦，这个来卖市场主流嘛，银色就是比较不是市场主流嘛。啊，我一样烤漆的，我当然要烤白色的啊。对啊，才漂亮嘛，才漂亮。你看，可是重点，我们现在还是银色的。烤漆的当中有客人就直接下定了，他说我不用看车，你就帮我烤银色的，我不喜欢白色，你就照原色买。来 ，G O， 2016年的 C200。跑82000而已，也跑很少啊，很少啊。外观5颗星哎，你看内装还没有整理，所以是3颗星，整理好应该就是4颗星，那还好。还有一点小故事，什么样的故事？来吧，我这头晕了，该面对现实了。后尾板跟右后叶有更换，已经换过，所以不是原板件。这一片啊，还有后尾板嘛，后尾板就是保杆里面，应该它是角落这边被 K 到。哎，我考完漆美完龙，想说满心欢迎要请客人上来台北看车，要准备交车了。既然发生这个问题啊，我们还是面对现实。跟客人讲啊，那客人是蛮好的，没有再多说什么。第一，我就是定金退还给你吧，我会算了，我们自己的问题，我赶紧春暖嘛。第二个就是我减价钱给你吧。对啊，对不对？这样子一般两队也只能这样子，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后来客人选择把钱还他好了，他在等我们看有没有别台，真的又中奖了啦啊！全车总代理的，你看新度是真的很新、啊，金色还是有它的质感啦，银色就好照顾。对啊，当然银色比白色好照顾太多、嗯。可是现在年轻人大部分还是喜欢白色。我的那个时候想法是，我白色烤一烤啊，黑屋顶烤一下，对不对？水箱护罩。有那时候你有讲。对啊，水箱护罩再装一下，哪知道有客人买了，我就想说啊，那就照客人的方式下去整理。哪知道整理好以后又发生这一个插曲，本来是要拍翻修，现在是拍偷贼，是不是、啊？不要这样子！你又要拿安全带？喂，货车啦！货车没有是货车的问题，因为我们是在主线道，他从旁边挤过来。他的问题。是，你可不可以那个上车前就把安全带系？带你的问题。我给你再正直。他流出来，你看我真流汗。你真的？我真流汗的。有那么可怕吗？我真冒冷汗了。我都不会怕。你也流汗对不对？我湿了，搞错了，再来。这个你看，这样开起来。对啊，而且它真，我觉得它隔音还不错，蛮不错的。哎、欸，我们整理好，真的看不出来它是那种哈六七年车的感觉。嗯，对啊，其实看起来很新。就真的很新啊！等一下看一下山路，看一下那个过弯的感觉。哇，你就过去了。常常跟人家开山路哦，要这样子。他包了，包了，他包了，假的。试驾完毕。好开，好开，没有问题，没有，很顺，而且隔音也很好。银色的就是这样，看起来像干干净净的，真的很好、啊。其实它不会很老啦，我觉得有些人可能对银色印象不好。哎、欸，你不知道银色对宾士有一个渊源，渊源是，因为渊源，它那个 AMG 银，他们以前 AMG 的厂色就是一定都是要银色。记得我当初20出头岁的时候，我就开一台 C280 外干改 C36，、哦、就像好像现在的 C300 改成 C63 那个感觉。哎、欸，我们当初的 C280 就等于是现在的 C43 的，哦、我那是中阶的哦。是哦，那个开起来那个开在路上就我最帅，它就是银色的。你也年轻过，买就是一定要买银色的，才流行，才流行。可是那个是大概在 N 年前 ，N 年前，你可能还是一只虫的时候，那时候真的超流行银色的。可是我觉得是前几年不流行银色的，这两年，我觉得银色好像又有一点。大师兄，我回来了，又是我银色的时候了，真的啦，银色又开始又有一点人会讲。其实它不丑啦，我觉得。然后又好整理，好整理啊，好顾。可是我们这台车特色什么的？特色就没什么东西。
没毛，真的就全原厂，跟你一模一样。对，全原厂。你看，你很斩钉截铁哦，全原厂。最后，最后还不是一样要我们工商一下，工商一下。对，一样有这个车想卖的人，或者不管你什么车，保时捷还是什么法拉利，只要你有够漂亮的，里程数少的，双 B 保时捷，对，还是各式各样的漂亮的车，漂亮的车，我们只要漂亮，加价加价再加价，没错，对不对？加到你满意为止。小老鼠 HONGDA， 私讯我们官方粉丝团，没错，你准备你的行照照片，可以的话，我们就马上冲进去了，看是现金还是汇款，马上。到府估车也可以，谁要估？谁要估？我也可以啊。嗯，也可以私讯你、啊。Okay, 你私讯我就是我估，这样知道私讯谁了吧？私讯小林，拜拜。什么意思啊？感谢各位粉丝，我们已经10万订阅，再迈向我们下一个里程碑，20万订阅不是梦。各位干哥、干爸、干姐、干哥、干弟，好，我们订阅起来，你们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鼓励。要买车要卖车一样，找我们宏达国际小老鼠 HONGDA， 还有我们的 MB， 我们每天晚上7点到8点半都会有直播，特价再特价，每天晚上3、5日更新，我更不知道。感谢大家，今天就这样，订阅起来，拜拜，订阅按大家分享。拜拜。